者吴志伟台北报道。除了成员阿娇钟欣桐，去年十月任爱一届王阳明赖红活今凌晨突然在 IG 性钻戒宣布结婚喜讯，甜蜜写下谢你的爱，下一站幸福。许多艺人好友也纷纷献上祝福，其中阿娇的好搭档艾莎简单的一句话更让大批粉丝感到无比爱心。赖红活今年29岁，比阿娇小8岁，目前任职于陈怡蓉老公薛伯仁的盛奇亚医美诊所。去年10月，阿娇公开恋情，他也大方示爱，希望认真的和阿娇发展下去。没想到了，时隔3个月，两人就宣布闪婚。与阿娇合组 TWI 近17年的战友兼闺蜜 ISA 也转发两人的合照，写下千言墨语在心中 LOVEYOUFOREVER， 并祝福小两口永远幸福，日日都甜蜜，更直呼自己激动到睡不住觉。阿娇也回他，除了他，你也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人，真的是千言墨语在心中，一般话感动不少网友。另一好友容祖儿第一时间听闻消息也开心祝福，你的幸福是我们的快乐，爱你。图儿阿娇左于艾莎情同子子，反射自脸书阿娇宣布结婚喜讯，好姐妹 SA 开心献上祝福，发射自 IG 阿娇今凌晨宣布与一届王阳明赖红活的喜讯，发射自 IG 阿娇今凌晨宣布与一届王阳明赖红活的喜讯，发射自 IG